你们看看我这个 PS5 自带的硬盘是不是坏了，你们回去也可以测一测，从 PS5 自带的系统硬盘往 2T 的扩展硬盘里面移动一款游戏，53.76G 用了45秒，还是这款游戏，从 2T 的硬盘转移到 PS5 自带的系统盘竟然用了3分57秒，也就是237秒，时间长了5倍。我开始怀疑是不是我新安装的这个硬盘有问题，也怀疑 PS5 系统盘是不是太满了，于是我删除了无用的本地存档，还有游戏截图录像， PS5 自带的硬盘剩余空间达到600多个 GB。 另外我有3块 M.2 的固态硬盘，正好做个对比测试，刚才测的那是 A 硬盘，我就不说品牌和型号了，下面测测 B 硬盘，还是从 PS5 自带的硬盘转移到 B 硬盘，还是这款恶魔之魂重置版的游戏，53.76G 用了45秒，和 A 硬盘一样，还是从 B 硬盘转移到 PS5 的系统盘，53.76G 用了3分56秒，和 A 硬盘差1秒，基本上结果一致。下面测试 C 硬盘，从 PS5 自带的系统盘转移这款游戏到 C 号硬盘，还是这款恶魔之魂重置版，53.76G 用了50秒，还长了5秒。然后再从 C 号硬盘转移这款游戏到 PS5 系统盘，53.76G 用了3分57秒，和 A 硬盘 B 硬盘又是一毛一样。后来我又把其中一块 2T 的硬盘安装到我的电脑上，电脑系统盘用的是三星 PM9A1， 转移几个视频文件合计80多个 G， 转移到这个 2T 硬盘上，速度每秒接近 4GB， 这是我人生第一次看到这个速度，真是太快了。然后相同的文件夹再从 2T 的硬盘转移到三星的 PM9A1，速度降了一半，每秒不到2GB。我也不知道为什么，即便如此速度已经够快了，看来不是硬盘的问题， PS5 自带的硬盘性能绝对不可能这么低，估计是有 bug 或者是索尼故意而为之，可能索尼认为这种操作比较少见，一般我们都是从 PS5 自带的硬盘往扩展硬盘转移数据，当然也有可能是我这台机器有问题，你们也可以测测是不是两个方向速度相差5倍，欢迎写到评论区。